太黑心，我们要看到的现在半年货或者是养生餐常常会用到白木耳。有人说白木耳当中女生喜欢吃有胶原蛋白，结果消基会呢抽验了6间的大卖场跟市场贩售的白木耳，结果竟然都有农药的残留。消基会呼吁要尽快的下架，要不然吃到了农药残留的白木耳可能会出现恶心头晕的中毒状况。我们就来看看怎么分辨。热乎乎的白木耳、红枣、枸杞，冷天气可以补补身，还是年货必备。不过消基会抽验试售白木耳，发现居然有农药残留，100%不合格哈。分别来自台北市迪化街的福广洋行，以及来自龙泉市场的春生堂生药行，还有来自台北县中和锦屏路的大润发，以及呢台北市罗斯福路的棉花田。另外呢，还有来自中和市中山路的家乐福，以及呢南门市场的福泰和这几个这个销售点。消基会呼吁要下架，不然得罚4到20万。6件白木耳通通不合格，被验出有农药残留，吃多了可能会出现反胃，影响视力，甚至是中毒，危害人体。第一个症状，你可能就产生腹泻，另外的话，你可能会产生头痛的这状况，然后另外你会觉得眼睛模糊，有时候呢，你甚至会不自觉的流汗，不应该流汗的时候你也流汗了，这都是神经已经失调了。枸杞也被验出含有过量的二氧化硫，产地是中国制，吃了有可能哮喘、呕吐、呼吸困难。二氧化硫闻起来会有酸酸的味道，半年货或者是补身体前，民众购买得睁大眼睛。中央新闻李文斌、蔡孟真台报道。